一是诞生于中华传统文化中的武侠题材，如今却在韩国漫画圈迎来大火。而在众多武侠韩漫中最受读者喜爱的，当属《天魔三部曲》，它们分别是某天成为魔神、绝对剑感、怪力乱神。三部作品属于同一世界观的不同时间线，其中热度最高的便是某天成为魔神。男主天如运身为天魔神教教主的私生子，自出生起便深陷教内的残酷争斗，终日被其他教子追杀，在死亡边缘反复挣扎。一次濒死绝境之中，他被来自未来的后代跨越时空救下，并且体内被注入了数十亿纳米机器人。从此，天如运便掌握了类似于系统的东西，将武功秘籍扫描后烙印在脑海中只是基础，直接复刻他人招式，并剔除缺陷，优化完善。精准感知穴位与功法对应关系，甚至能启动全息投影，模拟所有见过的敌人进行无限实战对练。而这些仅仅只是纳米机器能力的冰山一角，后期所展现的能力在武林世界更是堪称降维打击。不少观众误以为天如运的强大全靠外力加持，可真正追完原著便会明白，即便没有纳米机器，天如运未来依旧会成为威震武林的万绝魔帝。后代送来的科技力量只是让他提前踏上巅峰，最终成就纳米神魔之位。真正成就天如运的，从来不只是系统，更是他出身魔教所铸就的杀伐果断、冷静狠绝，以及身处绝境也绝不低头的钢铁意志。某天成为魔神，节奏爽快，战力清晰，反转密集，无疑是武侠爽漫中极具代表性的一部。如果说它是科技与武学的碰撞，那么同系列的怪力乱神则是一部将天生神魔的狂气发挥到极致的作品。男主名为正，本就是魔神转生成的人类，生来便承载着极恶之性。爷爷为他取名正，便是希望能压制他体内的狂暴与杀戮。在爷爷生前，正尚能守住自己的那一丝人性。可当他亲眼目睹爷爷的身体断成两截后，心中压制恶的枷锁彻底碎裂，他癫狂屠戮了所有可能与爷爷之死相关的人，因此被抓入大牢，面临车裂之刑。恰逢岩木剑庄二公子木景云需要替身，与他容貌一致的正在吃下毒药后，被木景云从牢里捞了出来。然而正在重获自由的第一刻，剑圣护卫不注意，扭断了木景云的脖子，从而摆脱替身身份，成为真正的木景云。以木景云的身份踏入武林，他的天赋堪称怪物级别。天如运靠纳米机器解析秘籍还需要一点时间，木景云却只需一眼便能将武功练至大成，甚至随手便可自创绝学。他性格嗜血冷酷，不问善恶，只凭心意一路乱杀。当关卡的通关人数只能是8个人时，木景云那惊人的嗜血欲望，竟然令他打算屠杀掉参与关卡的其他数百人，只留下7人即可直接过关。依靠吸收他人死亡时逸散的死气突破境界，修炼从无瓶颈，用纯粹的天赋碾压所有人，纯粹的力量，纯粹的疯狂，令怪力乱神成为3部曲中最凌厉、最具冲击力的一部作品。而最后的绝对剑感则是以沉稳逆袭为基调，成为3部曲中最备受好评的作品。男主赵云辉的前世堪称彻头彻尾的悲剧，他丹田破碎，沦为废人，被家族抛弃，又被邪教掳走，种下削骨，成为任人操控的间谍棋子，奉命寻找剑仙秘录。可在成功得手后，却遭到武林联盟的无情背叛与杀害。所幸剑仙秘录爆发力量，带着赵云辉的灵魂重生到10年前被血教掳走的那一天。重生后的他觉醒了独一无二的绝对剑感，能够与天下兵器沟通。凭借前世记忆与逆天剑感，赵云辉早早开始布局，一步步吸收剑中传承，修复丹田，重聚内力，从最底层的废柴重新杀回武林之巅，最终成就血魔之位。他的目标清晰而坚定，向前世所有背叛者复仇，守护那些曾经失去的人。绝对剑感属于低开高走型漫画，前期看起来可能略感无聊，但铺垫扎实，中后期剧情步步收紧，全员智商在线，权谋交织。赵云辉隐忍又锋利的成长线，让人越看越上头。3部作品也是3种截然不同的逆袭之路。天如运靠科技逆天，木景云靠神魔本色，赵云辉靠剑感与执念。他们共享同一个宏大严谨的天魔武侠世界观，境界体系互通，势力设定连贯，细节伏笔相互呼应，人物与宗派会随时间流转自然成长与变迁，逻辑完整，设定自洽，能让每位读者都在这片江湖里找到属于自己的武侠梦，也因此使天魔3部曲成为武侠类韩漫中当之无愧的佳作。